亲在应效不知孝，亲始知孝后悔难。孝在心孝不在貌，孝贵实行不在言。孝子齐家全家乐，孝子治国万民安。五谷丰登皆因孝，一孝即是太平年。能孝不在贫和富，善体亲心是孝难。兄弟和睦即为孝，忍让二字把孝全。孝从难处见真孝，笑容满面成亲颜。父母双全正宜孝，教师鳏寡亲引单。赶紧孝来光阴快，亲有我孝寿有天。生前能孝方为孝，死后尽孝徒枉然。孝顺传家孝事宝，孝性温和孝未干。羊羔跪乳上知孝，乌鸦黄埔孝亲言。为人若是不知孝，不如禽兽实可怜。百恨万善孝为首，当知孝字是根源。念佛行善也是孝，孝仗佛力超九天。大哉孝乎大哉孝，孝于无穷，孝无边。此篇句句不离孝，离孝人伦颠倒颠。念得10遍千个孝，念得100遍万孝全。千遍万遍常常念，消灾免难百孝篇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亲。灵宝齐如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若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说缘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不及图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说缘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文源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垠山前对儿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自得西来白羊子，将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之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今年36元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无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金脸红发显神通。择其照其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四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生，
说服难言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因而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只念一遍神通大，只念2遍得超生，只念3遍神鬼怕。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孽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，阿弥陀佛，10叩，1叩，再叩3叩，4叩5叩，6叩7叩，8叩9叩，10叩首。恭诵百孝经。天地众孝，孝当先。一个孝字，全家安。孝顺能生孝顺子，孝顺子弟必名贤。孝是人道第一步，孝子谢氏即为先。自古忠臣多孝子，君选贤臣举孝廉。尽心竭力孝父母，孝道不独讲吃穿。孝道贵在心中孝，教亲亲贵莫为言。习乎人间无事孝，唯心复孝天理还。诸事不顺因不孝，怎知孝能感动天？孝道贵顺无他妙，孝顺不分你共难。无路皆由孝至德，天将孝子令眼观。人人都可孝父母，孝敬父母如敬天。孝子口里有孝语，孝父面上带孝颜。公婆上边能见孝，幼若孝来幼若贤。女德淑名先学孝，单从事德孝在前。孝在乡党人亲近，孝在家中大小欢。教子逢人就劝孝，教化风俗人品端。生前孝子真价贵，死后孝子万古传。处事唯有孝力大，孝能感动地和天。孝经孝文把孝劝，孝文孝父孝母孝祖先。父母生子原为孝，能孝就是好儿男。为人能把父母孝，下辈孝子照样还。堂上父母不知孝，不孝受穷莫怨天。孝子面带太和相，入孝出悌自然安。亲在因孝不知孝，亲死知孝后悔难。孝在心孝不在貌，孝贵实行不在言。孝子齐家全家乐，孝子治国万民安。五谷丰登皆因孝，一孝即是太平年。能孝不在贫和富，善体亲心是孝难。兄弟和睦即为孝，忍让2字把孝全。孝从难处见真孝，笑容满面成亲颜。父母双全正一孝，教师鳏寡亲引单。赶紧孝来光阴快，天由我孝寿由天。生前能孝方为孝，死后尽孝徒枉然。孝顺传家孝是宝，孝性温和孝未干。羊羔跪乳上知孝，乌鸦黄哺孝亲言。为人若是不知孝，不如禽兽实可怜。百恨万善孝为首，当知孝字是根源。念佛行善也是孝，孝仗佛力超9天。大哉孝夫，大哉孝，孝义无穷，孝无边。此篇句句不离孝，离孝人伦颠倒颠。念得10遍1000个孝，念得100遍万孝全。1000遍10000遍常常念，消灾免难百孝篇。
恭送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归亲。灵宝齐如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十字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极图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县，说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文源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垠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金陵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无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华显神通。扯起照旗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婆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赐令记下身，说服难言归正中。来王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因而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只念一遍神通大，十念2遍得超生。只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，阿弥陀佛。10叩，1叩，再叩3叩，4叩5叩，6叩7叩，8叩9叩10叩手。爱详祈福诵经为相文。弟子姓氏姓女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弟子杨凯祥。姓女洪诗婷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礼复兴前贤，回向于礼复兴前贤，回向于礼复兴前贤。诗婷你讲。叩祈求弥勒祖师，叩请祈求弥勒祖师，叩祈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地公佛，月慧菩萨慈悲做主，月慧菩萨慈悲做主，
愿离复兴前贤，愿离愿你复兴前贤，往生西方弥勒净土。愿离复兴前贤，往生西方弥勒净土。回归老母怀抱，回归老母怀抱。愿生弥勒净土中，愿生弥勒净土中。莲开便见此尊容，莲开便见此尊容。即得不退无上道，即得不退无上道。再随菩萨下阎浮，再随菩萨下阎浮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感谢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抱歉，我这个没有刚好看到没有字。没关系的，感谢凯翔大哥导读，也谢谢各位点传师、领任还有组长前贤们一起诵经哦。拜拜，晚安。谢谢。感恩啊，杨坛主慈悲，感恩优秀的前贤的慈悲，感恩父亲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。大老师晚安。很优秀的前贤晚安。再见喽，晚安喽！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副领任、各位组长、各位坛主、各位讲师、各位前贤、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。